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。这个定频空调板上有很多继电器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实际上呢就是相当于开关。有朋友问，这个继电器是通过什么来驱动的？那么我们今天就看一看。这个继电器呢是外部压缩机的继电器，它的一端是接到火线上，实际上这个火线直接插到这个继电器的引脚上，这端是插压缩机的线。这个呢是电辅热的继电器，给内部辅助加热器供电的。这个继电器呢是外风机的继电器，这个继电器呢是外部四通阀的继电器。那么我们看看它是怎么样驱动的。好，我们把板翻过来，实际上非常的简单。这个呢就是ULN 2003， ULN 2003呢内部有7个飞门，它是开漏式输出，它的驱动电流最大能够达到500毫安，内部有7个独立的飞门，有4个呢是给这个百叶电机供电的，也就是步进电机，有3个呢是驱动继电器的，它的8角是接地，9角是供电。那么我们看一下继电器是通过哪个引脚来驱动的。首先这个是16角，它是驱动这个辅热继电器的。辅热继电器的这个引脚和我们这个压缩机继电器的这个引脚，还有风机、四通阀等这些引脚都是接在12伏供电上的，都是接在这个12伏上的。那么下边呢，因为我们说了它是开漏式输出，所以是直接接到 ULN 2003的，这个是16角。这个主的继电器，也就是压缩机的继电器，是接的15角。这个14角呢是接的四通阀的继电器。这端还有一个风机的继电器，它是通过这个3极管来驱动的。由于这个 ULN 2003只有7组单元，有4个呢是驱动百叶电机的，剩下3个呢驱动我们这3个继电器，剩一个继电器呢它是用了一个3极管8050来驱动，效果是一样的，只不过是8050来驱动呢，它的机极需要一个电阻是对地分压的，还有一个限流电阻是接我们这个 MCU 的。而 ULN 2003呢，它是输入角直接接了 MCU 的输出角，而且 ULN 2003驱动继电器呢无需外接保护2极管，也就是这个防尖峰的2极管。我们看这个位置有一个2极管，其他的继电器旁边呢是没有这个2极管的，因为 ULN 2003内部有保护的2极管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图就非常的清晰明了了。首先这个火线是接到我们这个压缩机继电器的常开点的一端，然后通过保险接我们这个辅热继电器的常开点一端，四通阀常开点一端，风机常开点一端，这个是外风机。这个线圈呢，这一端是接到12伏上，这一端呢是接 ULN 2003的16角、15角、14角，这边是压缩机的线圈、辅热的线圈、四通阀的线圈。这一端呢是通过 MCU 的12角、17角、18角直接通过 ULN 2003的1角、2角、3角进行驱动。这端这个是 MCU 19角输出的信号，通过这个限流电阻，然后通过这个分压电阻加到8050的机极。8050受 MCU 19角高低电位控制，也就是控制这个3极管的导通与截止，从而控制这个线圈的得电，从而控制常开点的开或关，给外风机供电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